这款积木共1606片，我的拼装用时是6小时15分钟，属于简单难度。这款 MK14 战斗步枪模型玩具造型相当拉风，全枪长938毫米，枪托可调节，内部有弹簧激发结构，成品后连接紧，不易掉件，是一款非常值得入手的玩具哦。